帮我看到 new item 在哪里吗英文是什么？ ？new item 没有 new item。确定没有？啊，对不起，不用点它，不是点它。我们在，我的项目怎么念啊？在项目这个地方。好，来，在项目这个地方，我项目，我把重新拉回到这里。好，来，在项目这个地方，按找一个空白处。如果你没有空白处的话，你就把它选成列表，选成列表，然后在空白的地方右键 New Item。有了。这一个里面你要选择一个序列。Adjustment， 这一个调整图层。在项目的空白处选新建，按右键选新建项目。新建什么呢？新建一个调整图层。然后这个调整图层就是基本上它会是符合你的画面的。在这里看到没有？在这边左上角这里。我们有没有调整图层看到了吗？这是我们刚刚新建的调整图层。好，看到了。把这个调整图层把它拉过来，基本上它跟下面的你会发现是一样的。我先把眼睛关掉哦。那么它跟下面是一样的。那你让它变长，你会发现它可以接在一起，整个变长。这个时候，那我们开始去调颜色。我希望它变得来，这个是原来的，对不对？我希望它变得比较可口。记得哦，要放在这边，就不再是放在这边调了，不是放在你原始素材调，而是放在上面这个我新增的调整图层去调。我要它变得比较可口。我们调极限一点啊，你看得出效果。你会发现，我把上面这个调整图层关掉，它就回到原来的颜色，对不对？打开来，它就变成这个颜色，而且你后面剪开的，有没有发现？你剪断的，通通都是这个效果了。有没有？这一段剪断的，你如果把调整图层关掉，它还是原来的，还是在，但是我去调整颜色的时候，它是会套用到的。就当你的素材已经剪了很多段，甚至于不见得要同一支素材哦，你可以是不同的素材剪在一起之后，一起给他们下一个调整图层想要的风格的颜色，也可以从这边做调整。OK， 好，试试看。你可以用你剪成很多段的影片，或者是你即将要教的作品，或者是你昨天做的课堂练习，给它新增一个调整图层，去调它的颜色试试看。
老师，你的第7章讲义里面那个影片调整有一个基本调光跟基本调色，这2个有什么不同？等一下你会不知道哪里不同啊？等一下会知道。好，谢谢。好，来，接下来我们这个最上面的第一个调白平衡，第2个调色相哦。那个我刚刚突然想到那个色相怎么样让你们看到实际的，那个用讲的真的有点虚无缥缈。这是我那天在门口拍的嘛那个影片，你们应该有抠嘛啊？我有进门抠，应该在你们那个影片素材里面。我们的墙其实并没有带绿色，但是你看画面的左边这边。有没有有一点点的淡绿色？因为我们的走廊都是日光灯，你有没有发现到这边到窗户旁边，它就恢复正常的黄色了。我们的墙其实是黄色的，对不对？它这边恢复正常的颜色，因为这边吃的光是窗外的太阳光，所以它的那个色相，它的颜色会是对的。可是这边吃到的，包含地板，其实你注意看，它都有一点点绿绿的，啊。这种的就是靠色相来调整，我们把它往这边拉一点点，哦，不能太多，大概是15到20，因为它没有很严重，所以我们可能稍微少拉点。看到没有？这个颜色看出来了吗？我先恢复一下，这是原来的绿，啊，我们把它色相调红一点点，这个颜色会是比较，可能要再过来一点。这个颜色会是比较接近标准的颜色，就是日光灯下面的影片的校正啊。这最常用的，你们应该最常用的色相会调的是这边。好，来，接下来我们就要调第2个东西哈，往下走，有看到那个色调吗？色调底下有好几个选项，第一个是曝光，第2个是对比度。第3个是高光，高光是什么？高光就是调你画面中比较亮的部分，它只会针对你各种亮的地方去做调整。但是像这种的亮到这种程度，基本上已经没救了，因为它已经我们讲炸掉了，它亮过头了，已经没有东西可以调整了。像这种的你去调高光也没有用。另外一个就是阴影，它可以只针对阴影的地方。好，我们待会试试看，像这种很黑，可是又有点东西，这边很黑，又有一点东西的，靠阴影是可以调回来的。好，一般来说，底下那个白色跟黑色，我们不太会去动它。好，因为我们要动的不只是黑色，而是暗部。好，要动的不只是白色，而是亮部。好，来我们看哦，我可以单独调曝光，把它加亮。但是这个加亮的过程，你会发现，它是一起亮，有没有？这个人，对，变清楚了。可是这里就炸了，原来白的地方就炸得更凶。但是你说没关系，我很喜欢这个调调，可不可以？也可以。好，第2个就是调对比度，对比度就是亮的更亮，黑的更黑。这种效果会让你的画面变立体，可是不见得是好效果。我们看一下这个哦，有没有？人已经欧骂到什么东西都看不到了，但是这里就变亮了。你说变立体有吗？感觉不出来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回来乌龟啊，但是我要把调整图层关掉。这是正常的，这是正常的乌龟啊，我把它往前一点点。这是正常的乌龟。我今天如果把它调整对比度，来画面放大，你们可能看得比较准。来，原来的对比度在这边，看到没有？这个是我可能用完整的，你们会比较明显。现在是这个画面，对不对？我把对比度我把它拉到极限，但是你平常不要拉到那么极限，大概到30、40左右，应该就够高了，不能再更高了。我把它拉到100，有没有？乌龟瞬间变清楚了没有？那你想说极限最那一边会怎么样？让它跑一下，
有没有？有点蒙下去，看得出差别吗？但是它要稍微跑一下，哦，就是你觉得你的画面太锐利的话，你就把它对比度往下拉，哦，你如果画面不够锐利，你就把对比度往上拉，哦，这是对比度。然后我们再回到这边，哦，我们来看看高光的调整，这个只调亮的地方啊、哦，我们只针对亮的地方做调整的，去拉，那么它就更亮了，或者是亮的地方调暗。可是你看哦，亮的地方调暗，它只有原来这边稍微亮一点的地方会暗，这边我说的炸掉的地方是没药救的哦。炸掉的地方是没药救，因为它已经没有细节给你出来了，啊，但是这一个我们平常比较不会用到，比较会用到的其实是这一个阴影，哦，阴影就是把黑的地方调亮，但是亮的地方我不要动，看到没有？哦，这个它太黑了，把它，然后你这样调了之后，你就觉得亮的地方好像还是有一点点跟太亮。那我把曝光稍微收回去一点点，发现至少人看得到了，哦，你家的监视器看得到谁把苹果偷吃了，啊、，OK， 这个大概我们影片有所谓的一级调色、二级调色，这个差不多就是一级调色的基本入门了啊。好，来你们试试看。